酒吧来了个小姐姐，旁边有男的，然后他还一直对我笑，应该是对我有意思。啊？咋了哥？啊？干嘛？那个，咋也相中了哥？相中了？那不好整的，那旁边有人啊？帮我想个办法呗。倒也不是，不能整就你敢整不哥？你要敢整，行，试试啊，整呗，整。哥，那啥，我也知道你老来，那弟弟给你出的主意可能，不知道你敢不敢整，能行吗？你整，你听我说啊，就这个，嗯，跟那些老爷们和那色儿一样的，但是这个对老了东西了，就别说他了，那大象来喝完也得躺呢，真的吗？他倒了，你不就有机会了吗？那男的出去上厕所啥的，俺俩就把这酒给他换了，行不？哎，怎么了？再等会儿啊！别害怕，别害怕。哎，美女。这会儿凉不？温度还行不？啊，还好，挺好的呀。行，我那个本店服务员有事喊我啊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哎，哥，啊，我那服务员啊，我问你个事儿啊，怎么的？你是不是得罪人了？得罪人啊？那刚才我看有个小子，那顾客怎么？给往你酒里下东西，给你换酒呢？净在那扯淡！不，你视频，手机里有，你看看，这看，你这人呢？你不能出卖我吧，哥？上你哥！小四眼 ，Hello， 美女，你瞅我笑啥呀？打死你个屁！啊？啊？咋了？哎呦！都口太急了，怎么上班出来着急了有点儿？哎，对了，你刚才看见跟我一起那个人了吗？不，我给他整走了，我那个律师小季给弄走了。嗯，你给他弄走干嘛呀？我刚才瞅你总瞄我，总瞅我笑，我寻思对我有意思呢，我就给他弄走了，怕他破坏氛围呀。不是，他是我哥。啊？我亲哥。